Pack it up, pack it up， 不管风吹雨打，还想多睡一下，但今天不是没计划。你想再来个床，所以就抓着我不放。好啊，他们可以再等5分钟，若那台巴士我不我也舍不得离你而去，你带来我会接想还在你隔壁，但真的讲到电话，你也不要的太 dramatic， 别给我搞得讨喜极而泣。因为我怕我可能会跟着哭，身边的同事觉得我真不酷。每次分开都请我同事跟拍窗画面爆片，你先别撑不住。Come on girl， 这不是世界末日，上个班再追个剧的时间流逝。但拜托不要太过冲动，说你要吃一吃，跟我直接从事。Monday morning is my time to go， I gotta go hit the road。I'll be missing you when I'm alone. I think you should know. 真的，我的心里睡着，没有一起不管，要去哪里把你放在心底。Monday morning is my time to go. I gotta go hit the road.